啊，那中国的075两栖攻舰啊，第一艘南海舰已经入役了。那么很多人就想啊，聊聊这个两栖攻舰，中国和美国啊，进行一下对比。我比较了之后呢，发出一个非常惊人的结论，就是中国的啊两栖攻舰和美国的两栖攻舰相比啊，功能吨位差不多，但是造价啊，中国是美国两栖攻舰啊造价的七分之一。比如说中国的成本更低啊，那你说这种其实战争打的就是这种消耗啊，那么如果这种消耗持续下去，那么美国人是一定打不过中国的。中国首艘两栖攻舰海南舰啊举行服役仪式，中国是具备了立体啊兵力投送攻击能力。两栖攻舰是近些年来非常火的一种舰型啊，日本、韩国啊，包括美国之前啊都是非常热的一个舰型啊，装备航空母舰的国家啊，利用两栖攻舰进行大规模的立体式兵力投送。没有航空母舰的国家，可以利用两栖攻舰替代部分航空母舰作用啊。我之前谈过这个日本啊，它这个所谓的两栖攻舰啊，其实就是轻型航母，它的目的啊是为了夺取制空啊，它目的不是两栖投送，是为了夺取制空啊，所以它买 F-35B 啊。那美国是纯粹为了这个，就是大国还是为了啊原有的目的啊，为了兵力投送啊，就是灭国嘛，用两栖攻舰来灭国，航母舰还是为了制空，但你飞机无法控制这个国家啊，就必须要把陆军投送上去，那这个就需要两栖攻舰啊。所以中国和美国对两栖攻舰认识是一致的啊，因为它是大国啊，就是可以把强大的陆军投送上去，但是像这些小国啊，它其实还是啊变相的利用它这个。啊，等于是载体来做一个局部的制空啊，目的是这个。从吨位来看呢，目前名列前茅的是美国级两栖攻击舰，还有我国的075。美国级两栖攻击舰舰长是257米啊，舰宽32米，满载排水量4.5万吨。我国水面啊舰艇的宽度一直是要低于美国舰艇啊。但075啊不同，075的宽度是35米啊，超过了美国级两栖攻击舰。075满载排水量是4万吨啊，比美国的啊两栖攻击舰少了5000吨，但比出云级、独岛级这个两栖攻击舰还要大啊，他们都是2万吨啊。两三万吨，中国直接上4万吨。投送方面呢，美国级两栖攻击舰可以搭载鱼鹰运输机、F-35B 垂直起降战斗机、武装直升机、运输直升机啊，多款机型吧。机型配置全面是美国级两栖攻舰一个优势啊。中国的075两栖攻舰目前主要搭载是各种的舰载直升机啊，直8、直20、直10啊。075两栖攻舰现在啊，至少7架直8啊停放在075的甲板上啊，显示出强大的搭载能力啊。目前来看，这是最初级的这个战斗力啊，还没有释放更全面的。就是新型的运输机、直升机，包括啊相关的机型进入上075，那么未来一定会带来更多的能力啊。我现在了解是中国的垂直起降，像 F-35B 这种垂直起降啊，就是局部制空的这种飞机也应该是啊逐渐的要上075。美国级两栖攻舰和075的侧重点实际是有所不同啊，美国级呢更倾向于啊航空运载能力啊。该级舰呢前两艘甚至取消了啊船坞舱啊，它中国的075是有这个等于是气垫船啊，搭载气垫船能力能抢滩登陆的，而美国级彻底把这个取消了，所以前两艘是不具备两栖啊舰艇的登陆，包括两栖车运载能力的。那075两栖攻舰啊，强调功能性全面啊，首艘一定是全面啊，这个其实从逻辑上很好理解啊。因为你是第一艘，那么是各个方向你都要考虑到，所以最全面的就是第一型。然后呢，根据不同的啊，等于是用途方向，逐渐在发展一个特有啊特种型号。075呢，可以搭载啊众多直升机，也可以啊轻松的搭载野马气垫船、水陆两栖坦克这些装备。这种不同的啊，这个中美两国两栖攻舰不同，是因为需求决定啊。因为中国是跨海峡大规模投送人员装备啊，
现在是075的主要任务之一啊。舰载武器方面，美国级两栖攻舰和075的差别更小了。两栖攻舰主要作用还是兵力投送啊。所以呢，两舰均安装的都是一些近程防御性武器啊，不具备远程攻击性武器系统。美国级两栖攻舰的优势就是舰载机机型选择非常多啊，根据任务需要可以啊，也可以搭载十几架的 F-35B 啊，就是可以变成立刻就变成制空的一种啊利器啊，可以准航母，还是根据不同可以立刻搭载啊这个运输直升机啊，就变成这种兵力投送的啊，所以它不同的任务啊，所以根据这个搭载飞机的种类不同，可以立刻啊转变。那075两栖攻舰啊，有个巨大优势就成本低啊，刚才谈到，两栖攻舰由于不直接参与海战啊，无需装备复杂武器系统。所以中国发展075可以看到，中国是具备了制海权之后才发展075的。这个前提我觉得这个很少有人提啊，所以我这期也算跟大家把这个啊把这个逻辑给它讲清楚啊。中国之前其实不是没有这个能力啊，也不是没有这个钱。就你在075下海之前啊，一定得先具备制海能力啊，先是制空，制空获得以后顺道就把制海获得了啊，现在是海带就这样。那之前是中国没有能力啊获得这个空优啊，包括局部空优都没有能力啊，随着这个歼20啊逐渐的现在啊等于是获得了西太平洋地区的这个空中优势吧，中国获得了，那也就是啊海权，就制海权，现在中国局部制海权是获得了。第一岛链以内我觉得没有人敢说啊，敢说啊美国强于中国了，第一岛链之内啊。所以中国075啊，它这个等于是服役啊，其实顺理成章啊，前提就是这在这儿啊。包括中国对反潜啊反潜能力啊，美国的攻击型核潜艇啊，它的威胁作用才下降啊，所以中国075两栖攻舰啊现在是因为自己的能力增强啊，所以才产生的啊。所以啊，它是无需直接参加海战，记住它是兵力投送啊，相当于一种运输舰，所以它一定会在啊获得制空权之后，获得制海权，海上全面封锁之后，安全的航道啊，在这种安全航道啊航道内吧啊进行投送。所以它的武器系统呢啊不太复杂，不需要大型的复杂啊远程攻击系统，还有这个相控雷达等等啊。那这些啊装备是舰艇上最昂贵的部分啊，什么神盾舰啊，你可以看到最贵的就是那个雷达啊。两栖攻击舰每吨啊建造成本都低于水面作战舰艇的啊，甚至呢一艘排水量几万吨两栖攻击舰啊，成本仅相当于一艘驱逐舰啊。所以因为它没有这个等于是啊这种雷达的这种高成本啊，高精尖的这些武器装备，所以它这个成本其实和驱逐舰类似啊，所以其实性价比非常高啊，看着个大是吧，看着个大，但是这个你要说它有绝对作战能力啊，其实它不敢上第一线啊，它是在这个二三线作为这个运输用的。排水量比如说是啊20000吨的西北风级两栖攻击舰，它造价只有4.5亿美元啊，就是说一艘现代级啊防空驱逐舰造价啊不过也就这样。那美国级两栖攻击舰它这个造价是非常高啊，它与法国西北风还不一样啊。美国级两栖攻击舰的吨位是西北风级的2倍啊，造价成本是西北风级的6倍啊还要多。目前美国级两栖攻击舰已经开建了3艘啊，平均单价高是30亿美元啊，一艘30亿美元。刚才讲了一个西北风 4.2 啊 ,4.6。4.5。看到这个075两栖攻击舰啊，咱们具体造价是无从得知，但是呢可以考虑啊另一款两栖攻击舰来参考一下，就是071船坞啊，两栖船坞登陆舰对吧。075是直通甲板设计，吨位提高1倍，放大版的071啊，可以这么看。075的成本呢仅仅是美国啊级的1/7啊，从这个算啊，就通过071来间接的获得这个成本。防务展上的数据来看，071的出口型啊 ,071E 价格是 1.7 亿美元啊。由于啊它是两栖舰艇啊，所以075和071每吨建造成本应该是相差无几，记住它是两栖，
因为它不需要装这个好昂贵的这个盾啊，神盾，包括这个高尖金啊、高精尖的这些垂直发射系统或者是远程攻击系统啊。所以071和075啊，两栖攻舰啊，这种造价成本啊，应该是接近啊，所以按吨位算，可以按吨位算。075、071每吨建造成本是相差无几的，075的吨位不到071的两倍啊。从这个角度看啊，075即便是每吨成本更贵一些，其整体建造成本也不会超过4亿美元啊。也就是说呢，两款排水量仅相差5000吨两栖攻舰，就是中国啊和美国两栖攻舰，中国075的建造成本只有美国级两栖攻舰的1/7还要啊，甚至更低啊。用一艘美国级两栖攻舰的成本啊，就可以拥有7艘啊与其性能相当的中国的075两栖攻舰，就是中国海军的一个巨大优势啊。说未来现在质量赶上了，那未来数量，由于中国是个现在完全工业化，可以看到这个所有世界是高精尖的产品啊，在中国都可以造啊，所以这个制造优势包括数量优势，质量优势有了，数量优势啊，这个不难啊。中国的巨大的成本啊，成本优势，这就是中国海军的优势啊。所以未来怎么看啊？就从各个角度看，整个太平洋吧，咱别说世界啊，整个太平洋有可能啊，这个美军啊就回到老家去啊，回到啊加利福尼亚，他回加利福尼亚啊，叫他近岸，他只能在近岸啊，包括夏威夷啊这一带活动啊，因为太远啊。啊，未来他如果是啊这么高个啊高的成本造这种大型水面舰艇，他需要更新换代嘛。你想想他这个国家啊，能不能承受得起啊，而且有没有意义啊，他现在在马六甲海峡，你说他的商业利益，商业利益有，但是商业利益都是讹诈啊，就是美国在亚洲的商业利益是通过讹诈形式啊，就是军队在这驻军之后用讹诈形式来强迫啊，其实一种强迫。强迫自己的可口可乐，强迫自己的公司啊，在这个地方等于是搞商业行为啊，一种剥夺掠夺啊。啊，但是如果失去了呢，你想想失去了以后这种强迫行为就解除了嘛，啊，这合同没了，合同没了，你像其他国家包括中国包括东南亚国家有更多的自己的啊自己的啊公司吧，或者也好自己的财团也好，那肯定说会形成自己的势力范围的商业势力范围。那美国被排除去啊亚洲之外，或者是啊它份额在降低的时候，那自然而然也无法承担它这个海军成本，海军是最贵的啊一种啊一个军种啊。啊，所以目前来看呢，美国级两栖攻舰它成本啊和七艘，一艘美国级和七艘075两栖攻舰是一样啊。这是为什么近年我国各种舰艇持续啊所谓的下饺子建造，还有多年来新舰吨位数上升啊，超过美国的一个重要因素，成本啊，中国的成本造的越多啊，这成本只能越来越降啊。中国除了这个海军啊订单之外，还有这个民船的订单啊。世界上这个主要的船舶生产啊，99%是在东亚啊，中日韩全包了啊。连续多年这个新服役的舰艇吨位啊上涨啊，美国啊一直很担心啊，就是我们可以用更低于美国海军的成本打造一支实力与美国相媲美的海军啊，这个就是我觉得这就是秘密啊，中国未来能够统治这个西太平洋的秘密就在这儿啊。而且呢，美国海军想要不被追上，那需要付出比中国高出7倍的成本啊，我刚才算过了。那也就是说什么呢，对美国来说啊他无法承担啊，所以咱们就理性的分析，从075两栖攻舰这一个军种上来看，一个兵器上来看，就相当于什么呢，美国人啊绝望啊，就告诉美国人他啊不要再在海军这块与强大的中国啊进行对抗啊。这个角度看，其实美国海军啊不久将来被拉下世界第一啊是迟早的，他现在啊有可能是在33年吧啊，我之前预测33年就可能，或者提前啊，他有可能是直接退守啊三岛链，包括夏威夷啊。目前来看啊，它在大西洋上还有优势啊，因为它有很多盟友啊，在这个印度洋上逐渐啊，如果中国的003、004啊服役之后，印度洋它也没有任何优势。印度洋和太平洋如果失去这种优势之后，它只能退守大西洋。
那中国我觉得会乘胜追击啊，中国在大西洋的行动应该是以阿根廷为中心，我会单独谈一些。